麦克风没关系。不过我觉得最后的十分钟留给各位，就是我没有说到多成功，多怎么样，多怎么样，多怎么样。这个是我2012年5月的作品写的一个我自己对我自己说的话。梦想这条路到底是什么？这我对我自己，我出生没含金汤匙，啊，现在来找金钥匙。那我会觉得是，下一棒，我们来接未来的领袖一定要知道的事情。我们都是未来的领袖，不管你的志向到底有多大，我会觉得未来你看得到吗？你问问你自己吧。我就这样一直在问我到底以后要做到什么？那时候我在麦当劳打工，甚至一直这样，然后进去了军中，大家都觉得身体怎么那么笨啊？在当兵的期间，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我那时候就只有一个念头，因为我家才没有万贯，真的没怎么样。我10岁的时候，我家从商，然后就火灾了，然后就这样，爸妈就迁上来，我也跟着上来。然后我们从小到大房子都是租的，就是我从懂事之后开始，我都一直在打工打工打工，然后都一直租了10年。我20岁的时候，我搬家的时候，我为什么要进去里面？因为我知道成为军工教，国家有保障，我银行才愿意给我钱。所以我就因为这样子，我为了我的家庭，然后我就去当兵。因为我告诉我自己，我是要买房子，我就这样子。现在我有一栋房子，那也付完贷款，我用尽任何一切方法，我就告诉我自己，我一定要想尽一切办法。那我也开始去，开始去看一些书，看与听一些演讲，告诉自己，焦点也很好。在那边请了很多，真的是一些不一样的观点。那我会觉得是，我今天不是想告诉大家，这些都只是我自己的过程，我都把它写出来。那一定还有很多挫折，但是我告诉我自己，挫折是一生当中最大的资产，因为没有挫折，你根本不知道路怎么走。人家是在告诉你，你还有什么东西你是没法承受的。就像现在我看我自己，我有时候遇到挫折，我问我自己，日月光的挫折跟我的挫折，甚至是鼎鑫集团卖油的事情都是挫折。那我现在在王品集团工作，王品集团面对瘦肉精，面对媒体报道的时候，我是挫折。我觉得我自己好渺小。那我想问问看各位，你们的梦想是什么？有没有要回答？你卷了。我先回答一个。好，先抢先。我想要做一本关于年轻人杂志，我想要让身边年轻人他们可以去看看社会上有很多也是同样是年轻人，他们已经开始为自己的未来在做点什么不一样。那我希望说我能够用自己的小小影响力，然后串联起很多不一样的人，然后一起改变这个社会上的年轻人这样。好，下一步是什么？最下一步是什么？下一步我目前还在找，我想要找伙伴。那我开始在接触一些像创业的杂志，例如说小人物啊，那下个月会去拜访那个Big Issue， 就是聊聊说对他对我这个想法，他有什么建议可以给我？那第二步，第二步，我会把这些我所的第三步，应该就是直接开始做杂志，然后。其实没想那么多啦，对。哈佛商学院有报道，这个我们资讯的平台都已经是很开放式的。我看国外文的，甚至看英文的，甚至看韩文的、西班牙我都看。哈佛商学院就问你说，你一生当中最骄傲的三件事，你讲第一件，我觉得这没有什么了不起。第二件，我觉得这还好。第三件，你才刚开始要讲，我先讲第四件好了。他想要测量的是什么？他不管你答案到底是什么，他要的是你是自信。我为什么不跟在座唠英文？我干嘛？我觉得，英文啊，只有占全球18%的人口，西班牙文是全球第二大国家。那我问我自己嘛，华人世界有多大？不是说英文不要学，不是说什么语言不要学，语言跟语言之间只是国际上的交流沟通，只是你在懂他要讲什么。以前的薪水高低来自于资讯落差的问题，所以为什么以前的人老一辈的都要出国去读书？出国读书就被人家说卖惨或干嘛什么？就现在人才进来了，说木马不正，现在要签五毛，大家说我要收买台湾。那你看迪士尼去了香港，花了125亿投资香港，那可是也是造成了一些财富不均的一些问题。那之后都是事后在讨论。那这就是我们应该去思考的问题。我们年轻人到底能做什么？
我们应该是想说，我们到底能做什么？我们是不是能影响什么？不要说去一直试图的去改变，只要让他有一点点的启发跟动力。我告诉我自己，哎，我几岁以前我的三年计划是什么？两年计划是什么？那我几年之后要去做什么？我都写好了，而且都有明白。我的 schedule 每个月都在写好。我把我自己当公司来看待，你们也都是你们的公司。我叫做大我股份有限公司，那你们真的，我叫做股份有限公司啊。那你要给我百年企业吗？你要活到几岁？难道你要骑摩托车骑很快跟同学去飙车飙飙，然后到最后怎么了？然后妈妈说啊没有拜拜，真的是这样吗？不要什么事情都推给生命，生命很累。就是有的时候你要看看自己，有的时候看看自己，神没有错，对不对？神没有错，耶稣也是神，菩萨也是神，但是也有人会讨厌神，何况你是人。世界上很多很多的成长都是因为不满。我为什么愿意去做很多事情？我愿意为什么去学去干嘛去干嘛？因为我觉得，有的时候你做很多事情大于你自己的时候，你会想到很多非常不平凡的发生。今天我是一个平凡人，但是我一直在创造我。今天我徐聪先生说他以前没什么了，人家说他是流通教父，他说完全没有，因为他以前就很敢飞去日本，去了日本学了回来，拉回来台湾，就只把 business model 平行位移而已。很多都是这样，很多都是这样。台湾看得到的东西，我告诉你，国外也都有。甚至很多落后国家看不到的东西，只是我们还没过去。今天很多各国外厂都已经去东南亚收购一些土地。Sony 在2010年的时候就已经买了那边土地。徐崇先生带团队去买土地的时候，发现一片都被 Sony 买走。那时候是2010年。你说日本不积极吗？大家说三星东三星的东西，或者是锁国封国，三星的处理器甚至是什么东西，苹果公司现在都在用。Google 他们自己做平板，他们自己做笔电，但是他们自己在用的工程师在用的是苹果的电脑。你说他们想的是什么？互利关系啊！你怎么去帮助别人，别人就会怎么帮助你。你今天帮了一个人，再帮一个人，再帮下一个人。我没有要你们要干嘛？我没有要你们给我多少钱，或是你们帮我做多少事。我只要让大家自己去成长。这是我们七八年级后面的生意，未来后面的路是我们要走。不是老一辈的人已经那个时候资讯不平等，他们已经是很辛苦。许世玉教授80几岁，奉尽一生80几年。教人家怎么做接班，难道我们还要去怪罪他说他们不创新吗？我不是去否定谁，或者是去做什么事情，而是我们要去想怎么让你跟我之间找到我们的方法。不要再去想说你够不够，顶尖没有做，精英没有做，甚至是 international 都没有做。说是在我们怎么让这个世界改善更好，那有没有一个方法？愿意分享，不管今天讲什么，我可以引导你。不管说什么，你只要敢举手，我就敢给你。你有什么方法或是什么想法，随便讲，没关系。你说让世界更好。随便，你把你自己听到的想法，或者是听到的声音说出来。你自己内心的声音到底是什么？为什么今天要来焦点？为什么你今天要来焦点？那我讲一下，就是社会企业让我感动的地方是什么？就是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前阵子有大肠花论坛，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然后就是有一个人叫做胡廷硕，他是我们社团的人，不知道就是我不知道跟刚刚博弈讲讲是不是就是也是台大法律系，然后他是有肌肉萎缩症，所以他坐轮椅，但是他跑了全台各地去推广社会企业这个概念，然后他在大堂花上有讲一句话，就是说他觉得每一个人，就是大家都觉得说，我们投了票之后，感觉好像我们就是很多人就觉得我投了票之后，然后好像事情都交给政府做，我们就很消极，我们就只能就任他们摆布或什么。但是他说，胡廷硕他讲了一句话说，他觉得其实每一个人的每一块钱都是一张选票，然后为什么？你赌蓝，中国时报你可以不要买时报的东西，你赌蓝旺中集团你可以不要买旺旺，但是你可以去支持，你如果赌蓝统一企业黑心，那你就不要去 Seven Eleven 啊，然后你可以把你的这些钱转而去买一些像刚刚就是
就是苗栗大南埔的五谷有机，还有小农，然后小农作物，然后你可以去买公平贸易的，就是农产品，你可以去买就是 big issue， 你可以去跟街友买杂志，然后其实就是你每一块钱都可以形塑出你想要社会的模样，你的方式，你只要去支持你认为对社会有意义的企业。对，那你可不可以简单的讲说你要指出的重点是什么？那就最后一句话。最后一句话再讲一次，就是我们可以用我们的消费每一块钱都可以决定你想要看到社会的样子。为什么你会这样说？其实这就是社会企业的。为什么这就是社会企业？就是其实我们可以就是借由我们自己的我们自己投注的钱，我们可以让一些企业，就是你觉得不是存，或者是你认为这是黑心企业，你可以让它被淘汰。这是黑心企业，为什么你要让淘汰？因为我不爽他，因为不爽他，那所以你的不爽他，你的不满嘛，所以导致他们成长。那他们有没有什么办法？我们不满为什么会导致他们成长？就是如果我们不去，你的不满导致社会企业的发展。对 ，OK， 对，你的不满导致社会企业的发展，那这样帮助社会企业，那你有没有什么更好的想法？可以不要用过去的案子，想一下你自己的案子，自己的案子，对，你自己有没有什么社会企业？那就是我们自己就从自身做起改变，从自身做起改变。所以你的方法是什么？就像我刚刚有分享的，如果我们想要让这个社会变好，我们可以使用环保餐具。环保餐具。对。好，没关系。那之后你再去想一下，那用环保餐具会怎么做？我觉得今天大家分享都很好。今天我不是主要的决策，我不是什么主要的决策者，或者是而且。舞台就是我们大家的，舞台就是我们大家的。王品为什么要推餐具？他不是供一个人去消费用餐，除了他 Seven 或者是十二锅那种更平价，他希望是让更多人可以像九三人文艺文空间一样，不是因为人多所以就是电光，而是应该有更多的人去那边去思考我们下一步到底是什么。有没有要分享？最后讲一句自己内心的话，不管一句话，就是不要课本。我读的书很多，不要课本啊。自己内心到底要讲的话是什么？我在黑暗中等待光明，我在光明前面守候黑暗。我觉得我一直以来我是一个活在绝望中的人，可是我希望能够给更多的人带来希望，也就是因为我活在绝望中，所以我期望给别人带来希望。有人看过电影吗？都看过，《小时代》看过吗？有看过《小时代》？我们都是黑暗中的小星星。谢谢。好，谢谢。